为确保长远经济带可持续发展，加大吃水河生态环境的保护，我局按照省市安排意见，于2016年率先实施吃水河铺牢渔民退铺转场上岸工作，共撤架渔船203艘，转场渔民203户，427人，有效保护了吃水河渔猎资源及生态环境。贵州是长江经济带的上游地区，贵州禁止乱砍滥伐、退耕还林、禁捕鱼，这些都是在为下游地区经济发展做贡献。